打鼾的原因最主要跟口咽腔的构造有很密切的关系。打鼾的病人口咽腔的检查会发现血溶髓肥大过长、软腭下垂、扁桃腺肥大、舌根部肥大，造成挤压口咽腔的空间。睡觉的时候，除了打呼会吵到旁边的人以外，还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还有缺氧的问题。因为睡眠品质不好，白天精神就不济。开车的话会造成疲劳驾驶、嗜睡，甚至造成重大车祸。学生上课不专心，注意力不集中；上班族来讲，精神不集中，容易打哈欠，工作表现就不好。打鼾的诊断是先做鼻腔跟口咽腔的检查，另外一项是睡眠检测，以呼吸中止指数计算，5到15次是算轻度，15到30次中度，大于30次重度。现在有居家检测血氧浓度的一个检查，也蛮有参考价值。治疗方式主要是正压呼吸器 CPAP、止鼾牙套，第3个是手术治疗。以我的临床经验，正压呼吸器佩戴成功的几率大约20个只有1个最主要病人会觉得不舒服。那止鼾牙套牙齿不好或牙关节不好的人也不适合佩戴。手术治疗是比较永久性的解决问题。一般我们施行的是悬雍垂软腭咽成型术、无线射频舌根部缩减术跟部分扁桃切除术。无线射频主要是以微创的探针，利用冷触气化的原理，可以有效缩小舌根部的体积，增加口咽腔的空间，减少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手术的方式是把下垂多余的这个悬雍垂跟软腭做一个修饰，然后缝合往上提拉。扁桃腺做部分切除手术，舌根部就是做微创的无线射频3针的治疗，每一针的疗程1分钟，可以增加大约70% 以上的口咽腔的空间。这个案例呢，他术前109公斤，术后78公斤，总共3个月内体重降低31公斤，这个可以很明显表示血氧浓度可以有效的增加这个新陈代谢的一个速率，把多余的脂肪可以燃烧代谢掉。血压其实我是偏高，然后现在有在吃那个控制血压的药，对，有脂肪肝，对，三酸甘油脂跟胆固醇，也是偏高，就是偏高。没有，手术到现在3个月，昨天测的时候大概是78公斤，然后觉得精神很好，然后其实之后整天就不会主动想睡觉，看我就觉得比较精神嘛，然后那个气色就整个有发亮的感觉嘛。这个案例改善很明显，体重降低20公斤以外，他的三高的问题由手术前的极重度药物不好控制的情况之下，改善到这个手术以后，三高都完全恢复正常。会打呼很大声哦，有照过超音波，有脂肪肝，胆固醇跟三酸甘油脂那个都高，就是糖尿病、高血压，还有三高那个，三高都有。会啊，即马才降落来呢。以前较悬啊，后150几、150几、160几啊，迄阵还有降血脂的啊。即马降血脂拢正常。无啊，免啊，三高啊。拢好去啊。即马嘛减了，直接。三高。我知。高血压、高血糖。高血糖拢好去。打鼾造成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长期慢性的缺氧，全身重要器官脑、心脏、肝脏都会缺氧，长期会造成三高、肥胖症，还会造成脾气暴躁、易怒、人际关系不好，然后工作品质、睡眠品质都不好的情况，所以一定要寻求专科的医师的治疗。